这样的一个室内撸车快乐屋喜欢吗？看我挑战花2万，10天极限装修，从毛坯到完工，全程记录。虽然小了一点，但毕竟是自己的门面，不需要租金。确定了装修方案后，就开始进入了紧张的施工。第一步先打排水沟槽，师傅们动作很快，半天就搞定了。接着水泥砂石进入，开始装贴瓷砖。因为我想让工作室看起来更明亮，所以选择了白色的瓷砖。上车缓坡施工，坡度要求师傅做长一点，避免你们的法拉利开不进来。刚好排水格栅板到了，自己来装铺上。和师傅沟通接下来的施工细节，避免返工又得耽搁时间。幕墙板施工比较简单，自己动手安装，尽量秉承自己能做的事自己做的思路。He came looking, and I had to watch you walking away. 然后由于我实在太怕热了，在紧张的思想斗争中，还是决定把空调也安排上。OK， 接下来施工顶灯照明，这是决定以后车子拍出来能不能出片的关键。1米2×60的灯一共用了15组，加上侧面的补光灯6个。接下来的活就需要自己动手做了，开始打扫装修战场。I knew what I was doing. My eyes were open wide. I knew right from the start that you had passed mine. I thought I could replace you. Thought I could be much more. But I knew right from the start that you would walk out the door. He came calling, and I could feel you drifting away. Now I'm missing yesterday. I'm missing you, baby, since you went away. Come back, please don't go. But I knew that you would leave me right from the start. Now I'm missing yesterday. I'm missing you. 欣赏一下最终效果吧，真金白银砸出来的热爱，值不值你说了算。今天教大家怎么不花钱就可以洗车。你好，老板。你好，我想问一下，咱们这边还招洗车工吗？招啊，但是我们只要专业的。恭喜你，老板。我就是专业的，我这边汽车美容都干了10几年了。你看这样行不行？我把我这个车洗一下，然后你来看一下我的这个专业水平。可以啊，没问题。那我开进来咯。好 ，OK。老板，这些全部都可以用吗？都可以用啊，你随便用。 OK。先把咱们的轮胎轮毂给它做个清洁。人生那么不能放过这一次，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我们就用这个绿色的吧。有太多心事，用最深沉的相遇就能踏进生活的城市。人生那么不能泡沫打出来是真的舒服，这么浓。水洗差不多了，直接冲掉。老板有除油膜的吗？不用了。对呀、刚好咱们这个车玻璃现在油膜错了。它这个除油膜的效果还可以。预洗完了之后呢，咱们就开始上顺洗了。擦车。人生那么不能放过这一次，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悲伤，有人悲伤，总是有爱的故事。用最简单的相遇就能踏进生活的城市。人生那么不能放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残酷的现实在击碎内心坚强的城市，擦干眼泪，随着皮领走出的日子，一秒秒。OK， 搞定了，洗完了，老板。我看你挺专业的，直接上班吧。可以啊，那我明天过来吧。就今天喽，今天就可以干的。要不明天吧，我家里面还有点事。那行吧，去吧。行，老板，那我明天见啊。学会了吗，兄弟们？快牛快牛。
这怎么把我门口堵住了？大哥，你车堵我门口了。不好意思啊，我马上开始。要不然你开进来，我给你洗一下吧。你这车确实也挺脏的。算了吧，今年没挣到钱，昨天晚上家都没敢回，在车里面睡着。不收你钱，你开进来吧。车洗干净了，你还是回家吧，不管有没有挣到钱。好吧。回头不要走，应该从不要的手，哪怕再多困难，要走去回头。我有一路，请着走我有个路，看我做了能勇敢后走。让我走，让我去，你快樂，讓我同一個一個步落起落，我們地地球人，你未有空旅程一步內，由呢度去到嗰度，去到高士印度，睇見中大好道，直接門去邊度就邊度，肯定天路走路。On a boat or a train or a snow and rain, there's nothing I'd rather do. We can fly in the sky and we float so high, I've got the world. 回头不要走，应该从不要的手，打倒再做宽才要擦去回头。我有一路，聽咗就我有不同，讓我數來任你講間好做。細個嗰陣時，日日喺度發夢，老師話我長大之後一定冇用，你點都太細個朋友就冇陰功，但係睇到今日。其實定係天空飛，飛到洛杉磯，飛，繼續超越自己。而家飛到邊度都似我屋企，同我之前啲老師，我而家舉起我個杯，我冇放喺心，我向你敬禮，一齊猜個妹。247玩成晚，我同啲兄弟唔會嗌攰，代表46知你可以叫我哋跨過巴黎、東京、紐約、米國，嗰個世界好悶，食個發啲夢開始現實，自己陪我哋世界發夢。On a boat or a train or a snow and rain, there's nothing I'd rather do. When we fly in the sky and we float so high, I've got the world. 回頭不要走，應該從不要的手，哪怕再多困難，要走去回頭。我有一路，聽咗就我有不同，讓我數來任你講間好做。將地北復走路，一步一步嚟前路，無背後説話，最後收到，冇嘢要透露，冇人得好，要埋北復走路，唔用乜嘢地步，得你地路，天與地當地鋪，冇人無比咁好。On a boat or a train or a plane, there's nothing I'd rather do. When we fly in the sky and we go so high, I've got the world with you. 回頭不要走，應該從不要的手，拿到再做困才要走去回頭。我有一路。聽咗就我有不同，讓我數來任你講間好做。回頭不要走，應該從不要的手，拿到再做困才要走去回頭。我有一路，聽咗就我有不同，讓我。
又留下厚厚一堆，开始清扫战场。这块玻璃够脏吗，兄弟们？我觉得还不够。拿上咱们这一个机油，直接往手上打，正宗的一个机油。那咱们的玻璃呢，也不可能这么脏吧？来，我们来看一看能不能去给它擦干净。擦完，咱们把毛巾换一个面，再来一遍。OK， 擦完过后呢，咱们来看一看这样的一个效果怎么样？而且这个时候咱们手摸在玻璃上面，它是没有任何的一个脏污体现的。包括咱们的一个侧挡玻璃呢，也是非常的脏。来，一下、两下，两遍擦完过后呢，你就会发现你得到了一块非常干净的一块玻璃。包括咱们玻璃外面呢，都是可以去做清洁的。一下、两下，感受一下咱们整块玻璃清洁干净的一个效果。放在左下角了，有需要的兄弟呢可以去了解一下。手上这个毛巾呢，咱们直接送。7000多万人围观的洗车视频后续来了，怎么好意思来呀？我的表妹去哪里了？来吧，表妹。不是你表妹开帕没啊？你就说行不行吧？那必须行啊！而且我跟我表妹说了，你把她的车洗干净，她就和你去看电影。那交给我了，钥匙给我，我来开吧。回头不要走，应该从不了的头，哪怕再多关卡要各自回头。我有点痛，可让我有不痛，让我手软两分钟难走走。可是红感用到不同名字，星空，任務有任務完，生命決定重要，聽音樂一直得伴你快樂，細細大個一個一個部落喜樂，天長樂，我來福地，地球人已經忘記幸福，你未踏空旅程一步內，由呢度去到嗰度。我有点痛，请可让我走不走，让我走了两分钟再走走。細個嗰陣時，日日喺度發夢，老師話我長大之後一定冇用，你咁嘅態度，我當你老豆老母陰公。但係今時今日，小細飛喺天空飛，飛到洛杉磯，飛飛飛，繼續超越自己，而家飛到邊度？用100塊就可以做出這樣的事情。30秒教會你，需要準備一個玩具槍、普通的洗車水槍、一個加長桿，開始操作起來吧。首先拆掉玩具槍的所有配件，然後用螺絲刀拆開玩具槍殼，把裡面所有不需要的零件全部取出來。拆掉洗車水槍，取出裡面的閥體，用閥體和玩具槍比對位置，然後才剪掉影響閥體安裝的地方。這個過程比較漫長，需要足夠有耐心。比對完成後，用熱熔膠進行固定，然後恢復槍殼。OK， 開始展示。這是個啥呀？
来，再给我洗一下呗。我下水道还没清理完呢。哎，那不刚好吗？你帮我洗完过后，你再一起清理了呗。洗是能洗，但是吧，哎，我懂，我懂。这样 OK 了吧？啥也别说了，直接开进来。来吧。Amor mío, nunca hay más de lo soñado que la inmensa razón. My points and promises, say that all the intentando por tú. Tranquilo, amore, tu fidelia, sogno con lei, che dica lei, cosa come l'amore, tanta pure che ti fa di me. Vuoi solo avermi con me. Lascia pure che ti parli male di me. Ormai non siamo insieme, siamo tranquilli, per colpa tua, lascia amore, ci dica una cosa, io voglio solo stare con te, perché tu nell'aria mio cuore tu, importante di quella ragazza amore tu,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tu, sei il mio amore, tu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lei lascia che ti dica lei, cosa cos'è l'amore, lascia pure che ti parli male di me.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lei lascia che ti dica l'amore, lascia pure che ti parli male di me. Vuoi solo avermi con te.
宝贝，我来了！哎呀，这么久没见你，还是这么的恶心给我的。爱剧安排一个台词八人道。可以啊。我也要去安排一个八人道了。人生啊，不能错过这一次，下辈子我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喜欢，有人低头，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真诚的相机，就能打击生活的真挚。人生啊，不能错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人类也都知道为什么要变。因为是成长的。当人类没有体面交付的日子，你的了知。人生太短，不管自己开始。那我来，我想玩一玩这个小森林。哎，你不是走了吗？要排队啊，先把这个完了再去。OK OK。这个脑袋身上放的有点痛。碰啥动我都用它来洗澡。有人喜欢，有人低头，不会有太多。最真诚的相机，就能打击生活的真挚。人生啊，不能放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专注的心绪在继续内心坚强的城市。当人类没有体面生活的日子，你想了知。看那种魔法被许过的光，别人听见我是一次没人愿伤害，自己的阴阳都放大。人生啊，不能放过这一次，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
有人去浪，有人依靠，不会有太多心事。面对简单的相比，有人怕去生活的真实。人生啊，能不能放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又累。怎么了？没怎么样，我来洗个车。你要不自己下来看看你这车什么样子？我觉得挺干净的呀。刚刚是我眼花了，大哥，你往里面来一点。来吧。你这个玻璃油膜要不要给你处理一下？这个能弄吗？我去其他地方洗车，他们都说弄不了。这个简单，交给我。你这东西能好用吗？待会儿你就知道了。这油膜确实也挺烦人的，一到下雨天我刮一刮，一直都刮不干净，都快愁死我了。那确实。来，你到车内看一看。你看处理过的刮出来是不是干净透亮的？没有处理过的刮出来还是很模糊，有白雾拖影，对吧？这东西确实一点。哎，你这其他玻璃能用吗？全车的外侧玻璃都是可以用的。那行，待会你给我拿两片，我回去自己弄一下。没问题。这是个啥呀？怎么又是你？对啊，老板，这次又来麻烦你了。不麻烦，反正我也不会洗了。哎呀，这次我是带着东西来的。你带啥我也不会洗了。我还说你洗完晚上咱们一起去整一点呢。那还说啥呢？你赶紧开进来吧。好嘞，来吧。OK。可以啊。哎，你又换新车了？这是那台19年的奔驰 C 吗？我放在瓜子卖的啊，卖了13万了，瓜子比车商给的价高了15%。为啥卖这么高啊？因为我在瓜子卖给了个人，没有中间商，低价售，加价卖，不中间环节吃掉了钱，回到买卖双方的口袋里。听说买家也省了不少钱。你们如果要卖车，我强烈推荐瓜子卖给个人，价更高。
pure che ti parli male di me. Con te. Ormai noi due dormiamo insieme, siamo tranquilli, è colpa tua. Lascia amore che ti dica una cosa, io voglio solo restare con te perché tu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tu sei più importante di quella ragazza amore, tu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tu sei il mio amore, tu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lei lascia che dica lei, non sa cos'è l'amore, lascia pure che ti parli male di me, forse quel che vuole è solo avermi con te. Tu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lei lascia che dica lei, non sa cos'è l'amore, lascia pure che ti parli male di me, forse quel che vuole è solo avermi con te.最后多说一句，如果要卖车，我推荐瓜子，卖给个人价更高。